老师再见，小朋友再见，大家明天见，再见。首播终于顺利结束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搞，我是一个全职的知名动画 YouTuber， 主要工作内容就是经营一个叫小搞的频道，靠着广告收入跟 Sugar Daddy 丢的业配生活。你是不是很向往接业配爽爽赚，走到哪都有人认识，每天睡到自然醒的生活呢？今天就要来教大家4个步骤成为知名动画 YouTuber， 那我们就 start。步骤1：挑选绘图板。初学者其实不用买到太高端的，现在市面上一般的绘图板都不会太差，预算大概2-3千块的就很够用了。步骤2：找教学影片。不用担心自己没有电绘经验，现在 YouTube 上有非常多的教学影片，从草稿到线稿到上色到做特效都能够找到。步骤3：真的开始创作。从小就很爱画图，受过无数次夸奖的你，下笔后发现电绘根本就不是想的这么简单。你画出了一坨像屎一样的东西，贴上网，根本没人要理你。但你不愿意被现实打败，所以你每天继续坚持。你上班的时候都在想梗，晚上回到家随便吃2口饭就开始画屎。你花了1个晚上画了3张屎，然后抱着超酸的手睡着。上班吃饭画屎睡觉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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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上班吃饭画屎睡觉。你不敢让身边的人知道你在画屎，因为画的实在太丑，而且根本没人看，你觉得很丢脸。你开始怀疑自己有没有绘画天分，但即便如此，无知的你还是继续画屎。你开始研究别人的图，你在网上看教学，你开始临摹自己喜欢的漫画，然后你认识了一些跟你一样在画屎的网友。有一天，你跟家人在吃饭，你告诉你妈你以后想要靠画图为生。他告诉你人生还是现实点，现在手上有工作就好好的做。没有学过专业美术的你，还是把画图当兴趣就好。说完，家人们又开始聊其他的话题，餐桌上没人知道，这时候的你心里有多难过。你把饭吃完，回到房间里继续画你的屎。上班吃饭画屎睡觉。有一天你忽然觉得这样无限轮回实在不是人生该有的样子，你决定打破这一成不变的生活。你跟老板提了辞呈，放弃了熟悉的环境，到了另一个人生地不熟的地方。你在那里租了一个小烂套房，找了一个工作，还交了一个女友。慢慢的，他开始占据你大部分的时间，你为了跟他有更多的相处，你画屎的时间也越来越少。每次你跟他吵架，他就会提分手，你为了留住对方所以道歉，然后你们又会和好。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，你的生活变成单纯的上班、下班、约会。在某天晚上，你收到一封来自部落格官网的信，你 PO 屎的地方要关闭了。你看着那长满灰尘的绘图板，想起你曾经跟你妈说的话，你觉得自己很逊，连画屎都坚持不住。你把视窗关掉，回去跟你女友聊天。你们交往了1年，你发现他不是像你想的那样美好，你们的争吵越来越频繁，他提分手跟你道歉的次数也越来越多，直到有一天，他又提了分手，他难过的看着你，忽然间你觉得很累，真他妈的超累，累到连挽回都懒得说。从那天起，你又回到了单身，你很难过，但又很轻松。离家3年的你，再度回到熟悉的房间。你跟旧朋友重聚，告诉他们你在另一个地方遇到的人跟故事，他们也给你看了一些他们在 follow 的图文作家。你看着那些比你晚起步的人，都已经成为全职的插画家了，出书接案，还有你遥不可及的追踪数，你心里有很多不甘心，因为他们在你最自豪的领土上插上了旗子。那天，你回家翻出老旧的绘图板，在 FB 上开始了一个新的专业。你继续每天想梗跟画屎，不断的重复，你的人气依旧没有长进，但你发现你的屎好像有点人样了。你把这个当作鼓励，所以更加的努力。每个礼拜一，同事问你周末去哪，你都要含糊带过，因为你不好意思告诉他们你都关在家里画图。有一天，私讯里跳了一个陌生的讯息，你点开看是一个漂亮的女生，但你并不认识她。她兴奋地告诉你，她从部落格时期就有在看你的作品了，她很喜欢你的画，而且确信你总有一天会成功。你不是很确定她指的成功是什么，但得到鼓励你很爽。你们开始聊天，约好要一起去吃3宝饭。你可以很轻易的让她笑，你发现她很善良，在路上看到野猫会停下来不走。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，你会把画好的漫画先给她看过，她嫌你画的女生很丑，但你也不介意。你开始把你们之间的事情做成动画，然后就像网络上所有的事情一样来得莫名。你有一支动画，突然间被1000多个人分享了。但你不敢太兴奋，因为你已经习惯了没人关注的创作方式。你说服自己，假的，一定是眼睛业障重，这一切都只是幸运，是巧合。在一个星期五的晚上，你一个人坐在床上思考第257支动画的脚本。你想到你画的无数张的屎，你想到不支持你的家人，你想到那小烂套房，你想到前女友，你想到那些曾经让你嫉妒的插画家。
你发现创作跟人生很像，你以为坚持创作是为了走到终点，但它其实是一个无止境的过程，每一个困难都是在为下一段路做预备。那天晚上，你开始相信，人生中每一件事情都有它的意义。步骤4：设定一个有趣的封面。一个有趣的封面可以吸引不认识你的观众点进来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稿。气象预报说这个礼拜都会下雨，那今天我们就要来教大家在家里都能干什么呢？首先，你可以练习肺活量，呼吸大自然的空气。然后跟自己比赛憋气。你也可以准备行李假装出国，你还可以在家做运动，你也可以在家培养一些艺术气息，比如说画你的亲朋好友。你也可以在家看看书，听听音乐，或是你可以在家里下厨。大家都学会了吗？如果你喜欢这支影片，拜托帮我们订阅、开启小铃铛，并在下面留言。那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